好，我就是桃花。好多人说桃花，你最近都没有更新视频，怎么了？我感冒了，不知道为什么这次感冒咳嗽了2个星期都不好，感觉肺都要咳出来了。最近你们有没有感冒的？你看我嗓子到现在都还是哑的。坐地铁的时候啊，有10个人、6、7个人都在咳嗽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最近好多人都在咳嗽，但是我这次感冒就是嗓子哑了2个星期，根本就还是没有好，而且还是咳，晚上咳到都睡不着。你有没有这样的情况？